大家好，欢迎光临芝麻麻子。不知道屏幕前有没有跟我一样讨厌奶酪的人？为了做这视频，我还去研究了下奶酪的分类方法，有根据发酵方法分的水分含量、脂肪含量、熟成的方式，比如新鲜奶酪、白莓奶酪、蓝莓奶酪、洗浸奶酪、半硬质奶酪等等。但是我整个看了一圈之后吧，其实还是不太能理解它这些类是怎么分的。最后我按我自己的经验总结呢，我觉得奶酪就分为两种，一种是白色的，一种是黄色的。我印象里那些黄色奶酪的特点是什么呢？就是嚼起来硬邦邦的，而且也没味道，跟那个嚼蜡一样，隐约还有一点点臭味儿。那些白色奶酪呢，比如白莓奶酪，好多法国产奶酪就都是白莓奶酪，就是里面是有点黄黄的，外面是一层白色的，就像这个，里面黄黄，外面有一点白色的，这个东西吃起来，我觉得有一股霉菌的味道。我可能也不知道霉菌是什么味儿，但吃这个我就确定了，这个就是霉菌的味道。我觉得我唯一可能能接受的就是披萨上面那个软软的拉丝儿的那种还比较好吃。但是它硬了之后硬邦邦的，我也不喜欢。就是只有它软了、热乎的时候，我才能接受。每次去外面住酒店的话，早上不是经常酒店都会带早餐嘛？然后我就看那些外国人，他们就会拿面包，然后放那个切片的那个黄色的奶酪，我就觉得不可理解。你说平常你在家凑合凑合也就算了，你这出来玩，你还要这么折磨自己吃这难吃的东西？但是那个就是我心里想法，肯定对于那些人来讲，他们是喜欢那个味道的。我也知道奶酪是高蛋白、高钙质的产品，所以呢，我也会逼着自己吃。然后每次要是我觉得有那个味儿，就是不管是臭味儿还是霉菌那个味儿，我都憋着气给它嚼吧嚼吧，赶快吃下去。在这里，我想给大家推荐三款。如果你也跟我一样，觉得奶酪吃起来像嚼蜡一样，吃起来有臭味儿、有霉菌味儿的话，这三款完全没有这种问题。先说我最推荐的，我最推荐的这款呢是个新鲜奶酪。我要推荐给大家呢，就是这个 Ricotta，基本上你买的话都是这个牌子的。新鲜奶酪有很多种，最典型的就是那种披萨里能拉丝的 mozzarella。我推荐的这款呢，单独吃起来它味道更好，它是有一点点微微的甜味儿，就像是牛油果那种，我感觉可能是2%、3%的甜味，非常淡。这个也是类似的那种。因为这个我已经是开包了，没有办法给大家看里头的样子，已经吃的差不多了。我会在这里给大家上视频。你可以看到它的质地呢，就像是你去买那种蛋卷冰激凌，它这样子绕啊绕绕绕给你堆下来的那种感觉，是非常柔软有奶油感的这种质地。它挖起来呢会比奶油硬一些，但是也是半固体半液体的状态。它比较推荐的吃法呢，你可能看上面这个两个图都是那种咸口的，这个是和蔬菜一起做沙拉，应该会给这个沙拉增加一种比较柔滑的质地，这个是做一种类似千层饼那种感觉的食物。它里面还带了一种很可爱的吃法，它是说把这个奶酪和糖还有鸡蛋、柠檬一些东西混合在一起，然后做成这种派，在预热到180度的烤箱里面烤30到40分钟。这个就是官方的吃法。我第一次买回来吃的时候呢，就大概挖出了50克，直接吃了，就觉得这世界上竟然有这种风味的东西，这么好吃，而且它还是奶酪。在我心里呢，这款奶酪它就是完美的。你看它的脂肪含量是每100克里面12克，这也太低了吧！一般口感比较柔和、比较顺滑的奶酪，它的脂肪含量都能达到30-40%的。我个人呢，我觉得它和水果还有坚果都很搭配。我试过把它和苹果一起吃，苹果本身是很脆的，它呢本身是那种很滑腻的口感。尤其是如果你的苹果没有特别甜，不是特别好吃，有点酸的话，那种酸味会非常好的被这个奶酪中和掉。我个人感觉是绝配这两个。然后呢，它和蜜瓜或者梨这种甜度比较高的水果也很搭，但是注意不要把它和那种面面的水果放在一起，比如说香蕉，感觉它和苹果呢就很互补，但是和香蕉呢就有点互相拉对方后腿的感觉，就反而不好吃。第二个想推荐的呢，也是我个人认为接受度会非常高，只不过口感比 Ricotta 稍微差一点的，就是羊奶酪。我现在手里没有食物，不过还是拿这个试一下，就跟这个一模一样，也是圆圆的，但是它里面不像牛奶酪一样做出来是黄色的，它里面完全是雪白雪白的。我觉得羊奶酪唯一的缺点就是它味道非常非常的酸，我当时买的是里面还加了蜂蜜的，也是酸得够呛。但除此以外呢，它无论是口感还是风味都一级棒。我每次都是把它和坚果还有蜂蜜放在一起吃。奶酪、坚果、蜂蜜这三个都不是我太喜欢的东西，但是它们三个放在一起，我就能吃很多。里面再加点葡萄干什么的，真的特别好吃。我平常吃3-4个礼拜才能吃完的一袋坚果，那1个礼拜都吃完了。最后一个想给大家推荐的呢是白莓奶酪，就是这个我刚才拿来做那个示意图做了2次的这个 brie。
但是这个很不一样，它里面是这种膏状的，它包装上会写这个是 cream。我自己的感受呢，就是它把外面这些霉菌味儿的东西都给刮掉了，然后只剩里面这个我觉得味道还可以的部分。这口感特别好，特别适合抹面包吃，尤其是你看它上面画的这种，就是那种硬邦邦，可能还有点酸味的那种传统的发酵的面包，抹上这个就会中和掉那些你不喜欢的味道。它虽然没有那个如蜡般的嚼感，或者是有点霉菌的那个味道，但是我还是得说，它那个奶酪本身带那个臭味儿，这个还是有的。可是呢，它又很方便，如果你早饭是吃面包的话，你就抹一点，然后就能给你带来很多蛋白质、钙质和你需要的热量的摄入。这个脂肪含量也算低的，像一般比口感比较好的奶酪，它脂肪含量可能都有30-40，这个是每100克25克，就还算。这期就是这样，谢谢观看。如果你有什么想跟我说的，欢迎在底下评论，拜拜。